你要带我出国吗？各位乘客请注意，搭乘悠游航空的旅客请准备登机。哇，也太丰盛了吧！大朋友跟小朋友的飞机餐。Hello， 大家好，我是连哥哥，我是麦美姐姐。在歌剧院的对面，也就是我们现在在的位置，是一个很适合亲子一起玩的绿色空间——夏绿蒂公园。而且台中亲子音乐季也要在这里举办哦。哦，这题我知道，我们悠悠家族也会来这里唱歌跳舞，重点是还有超人气的彩虹小马哦。今天我们就要带大家一起来规划这附近最适合旅游的地方。太棒了，那我们赶快出发吧 Go！好像机场哦，难道我们第一个任务是林安哥哥，你要带我出国吗？可是我什么东西都没带。嘿嘿，别担心，待会你就知道了。走走走。你们好，欢迎来到中央公园飞航体验馆。两位是要来办理飞航登机的手续的吗？对，关主你好。你们好，被发现了，我是关主。请问关主，中央公园游客中心有什么特色啊？我们中央公园游客中心有4个特色，那主要是我们第一个是机场大厅，它其实是模仿机场的贵宾室，所以大家可以看得到这边有一个世界时钟，就是让大家体验一种伪出国的感觉。哦，让我们像沉浸式出国的感觉耶。那另外第2个是我们的3大登机门。第一个登机门是我们的沉浸之旅，那第2个登机门的话，主要就是我们的飞机模型，还有时空旅廊，也是各位的任务所在点。那我想问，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发想啊？哦，因为我们这个中央公园呢，它以前的前身呢，它是一个水南机场啊。那第3个点的话，是我们的滨原剧场，所以也是非常适合亲子家人来这边参观的一个地方。哇，这样子这里看起来很适合亲子来体验呢。哥哥姐姐们，如果完成我们这一次首航任务的活动呢，会有一个小惊喜。那另外我们还会有下一个阶段任务的提示。好期待哦！所以我们今天就要那个职业体验。对，各位乘客请注意，搭乘悠游航空的旅客请准备登机。欢迎搭乘悠游航空，请您排队登机。谢谢。各位乘客，大家好，我是林阳机长。今天我们要从中央公园飞航体验馆飞往美国曼哈顿，祝大家有一段愉快的旅程。各位乘客，请系好安全带，飞机即将起飞。中央公园游客中心里的飞航体验馆是以飞机首航体验为主题设计的互动空间。小朋友可以从报到柜台开始，体验像搭飞机一样的流程。没错，这里有模拟机场候机区、登机门，还能走进飞机机舱里面看看，了解飞机内部的样子。还有，馆内也设计了时空旅廊，介绍飞行历史和航空知识，让大家在参观的过程中可以边玩边学。尤其要当一名合格的空服人员，一定要深入了解航空史哦。最后还有沉浸式飞行影像体验，透过大型投影画面，仿佛真的搭上飞机，飞越不同城市和景色。所以来到中央公园，不只是散步放松，也可以到这里体验一场有趣的飞行小冒险。哇，刚刚超级酷的，有270度的环景，真的很像去了一趟曼哈顿。我们不透露太多，等大家亲自来体验。超级值得沉浸式体验，一定要来哦！恭喜完成我们这一次的首航体验，这就是我们今天准备的小惊喜。哇，太丰盛了！有我们的大朋友跟小朋友的飞机餐。那等你们用完餐之后呢，就可以发现下一个任务的提示喽。哦，好，谢谢关主。谢谢，那我们马上开动吧。哇，这看起来都超好吃的哎，而且你的是飞机造型，真的耶，好超可爱哦！这个小朋友一定会非常爱。对啊，而且我觉得这里跟台中亲子音乐季一样，在美丽的场景可以听着好听的音乐，还有看着外面的绿地，真的很舒服哎。旁边的装潢就真的很像在飞机里面哎。对啊，所以我说我们在头等舱里面吃饭，
可是线索在哪里啊？线索对耶，这里有一个信封哦。关主偷偷放了小巧思在里面。用餐完毕，请前往信封内的地址挑战下个任务。那我们赶快吃完这个美味的飞机餐，去下个任务吧。好，赶快开动。哇！那等等呢，我们的绿色呢，就是你们的主要休息区。对，你们可以站在上面休息。对，它是不会加分也不会扣分。那你们主要的任务呢，就是要把我旁边蓝色的格子给踩掉。这些格子出现都跟音乐节奏有关系吗？没有错。哦，所以就是要动感挑战。对，要跳起来。大声哦！ 2、3，加油加油加油！我们有救兵了。好，准备开始。有什么技巧吗？要先做什么？就等啊。好，我看一看。蓝色。哇，还是都给你跳好了。蓝色要踩，红色要躲，整个人都要跟着节奏一起动起来。对呀，如果是爸爸妈妈跟小朋友一起玩，可以分工合作，一起踩蓝色格子，一起躲开红色格子，左边交给我，右边交给你。全家一起动起来，真的超适合亲子同乐。哇，还好有你来帮我们呢。真的，你很常来这边玩吗？有，那时候大家赶快来玩。大家赶快来玩。那来问看教练，我们表现的如何？好，恭喜你们游戏顺利过关。那这个信封呢，给你们的。谢谢关主，谢谢，小朋友，谢谢你们。哇，刚刚完成了超刺激的节奏挑战，我现在真的是满身大汗呢。接下来的终极美食任务就是要来犒赏自己啦！没错，刚刚根据信封上的地点，就是台中非常有名的地方——一中街商圈。是很多大小朋友和外国游客来台中一定会逛的美食街。我已经感受到美食在呼唤我们了，赶快去吃吃喝喝吧！我要吃地瓜球。来到台中参加台中亲子音乐季，除了听音乐、玩任务，夜市美食也绝对不能错过。大人小孩一起分享，逛街吃美食真的超开心。来台中旅游，夜市绝对是不能错过的体验。今天在台中挑战了许多不同的关卡，每一关都充满着惊喜，而且让我们看见台中不一样的魅力哦。我觉得台中啊，真的是一个会让人不自觉放慢脚步的城市，满满的绿地，舒服的步调，真的很适合亲子一起来一趟轻旅行。想要找好吃好玩的，来台中就对了。耶！那今天的任务成功，我们就在台中亲子乐季等你们喽！要来玩哦。